होती है। ज़रा अब इस वीडियो में देख के खुद ही आपको अंदाज़ा होगा। ये सच्चे जिन्नात से रिलेटेड वीडियो है। अगर वीडियो तुम्हें अच्छी लगती है तो चैनल को फॉलो लाजमी किया करें और लाइक किया करें वीडियो को।里分享，虽然不知道具体发生什么，听不懂视频里的语言，我们大概能了解到他们正在进行一场驱魔仪式。只看到地板上有个血淋淋的女人，头在动，发出阵阵瘆人的笑声。然后他们将女人从洞里抬出来。是驱魔师，嘴中不停地念叨着咒语，在为坐地上的女人驱魔。房间里充斥着恐怖阴森的气息。我们也不知他是否成功驱魔，或许这又是有人为了博取眼球而拍摄的把戏。下半身。街头白色的动物貌似突然受到某种惊吓，可接下来的摄像头就拍到了恐怖的一幕。画面中看到是有一双人腿在飞速奔跑，不到一会的功夫就消失在黑暗中。与此同时，的男人不慌不忙地要通过马路，可当迎面而来的汽车刚要撞到他的时候，他居然一个闪现，瞬移到了对面。是我们眼睛看到错觉，还是这个男人有某种异能呢？阿西巴不是一般的邪门。画面中，一个躺着的女子被3个女人包围着，她们头顶还出现一个类似探照灯的东西，不知道她们是在干嘛，是在解剖，还是在进行某种仪式。有这种奇葩的要求，才选择半夜游泳，殊不知有个惊喜等着他们。靓女游了一会，突然感觉水中有什么东西。水中伸了出来，一把抓住了靓女的头，要把她拉进水中。还好男友及时出手，将她拉回来。这个视频告诉我们，半夜3更，女孩子千万不要下水游泳。如果真的要去，叫上不怕水的我，或者评论区的兄弟。看不见，都知道，小孩和动物对灵异的东西最敏感。这条视频就是最好的证明。这是 TikTok 用户 Rosie 分享的一个诡异的视频。视频画面中，我们看到一个小女孩正在和一个看不到的东西交流，可
可下一秒还有更恐怖的一幕。那个看不到的东西竟抢起她手中的玩具，但小女孩并不同意。如果录像是真实的，那其中的恐